疫情之下，中国同东盟嘅峰会已是象形式举行。总理李克强话：，面对突如其来嘅新型肺炎疫情，中国同东盟携手合作，推动经济恢复增长。喺世界贸易萎缩、经济衰退同人员交往受到严重影响嘅背景底下，今年前三个季度，双方嘅贸易逆势增长，中国对东盟嘅投资同比增长七成以上。 东盟已经成为中国第一大贸易伙伴。佢强调，中国同东盟要守望相助、共克时艰、加强互联互通、倡导多边主义同自由贸易，亦都要通过友好协商解决分歧，营造和平稳定嘅地区环境。 东道主越南总理阮春福话：，二次大战过后，世界和平同安全都仲未能够持久，特别系今年大国角力加剧，威胁多边体制，加上疫情嘅夹击，各国应该确保企业生产，保障就业。会议嘅焦点之一系力争星期日签署区域全面经济伙伴关系协定 （RCEP）， 达成全球最大嘅自由贸易协议。呢一份协定系由中国主导，涵盖中日韩。 东盟10国、澳洲同新西兰占咗全球三分之一人口，目标系削减关税，喺电子商务同知识产权领域制定同一规则。印度原本有份参与谈判，因为担心对华贸易赤字会扩大，喺旧年退出。有线电视记者李俊丽报道。